取舍，在成长中接受现实，在希望中改变自己，在力所能及的范围内过好人生的每个阶段，不抱怨，也不退缩，把人生活成自己想要的样子。老铁们，你们觉得我说的对不对？痛不痛？痛的，痛的也太好了。嗯。我这个看到没有？我操！猜到里面去了。对，我操！它是有点深了。看到没有？这也是自己剪的，现在按一下感觉怎么样？我觉得现在就好。对。现在按下来感觉怎么样？对。没有那么痛了吧？对。就这块。从这会儿全部扎进去了。哦，我操！那怪不得之前我说比你以前去那个靶子上哪个舒服一点。舒服。嗯，也没有让你出血嘛，这个东西。嗯。那、okay、边从打麻药到麻药关都痛。啊。尤其打麻药痛要死我。这个过程还应该还没有你打麻药的那时间痛。